大家好，我前2天的话，我又买了一个那个车载冰箱，你看一下这种小的，没有多大，很轻啊，可能只有几斤吧，我看一下有多重。这个纸扣我都没有拿掉，因为这个纸扣的话，我车子的话就是说，在那个路不平的地方可以保护一下。你看这个冰箱。非常的小，只有9升，里面的话就是可以放那个多少瓶矿泉水啊？8瓶。哎呀，很紧啊！我现在放着1瓶水，你看是不是非常的小？这么一点点大。它这个的话很紧的，这就是说专门车上用的。你看一下这个，这打下去，如果是家里面的冰箱的话，这关住是随便的打得开，它这要按下去。你看一下，这用力了才打得开来的。能够放8瓶的矿泉水，然后它的温度的话，就是跟家里面就是差不多的，也就是说最低温度的话零下20度，是不是？所以我买这个小冰箱来的话，就是说现在夏天啊，天气热了，是吧？如果去菜市场去买一点肉啊，或者是鱼啊，或者是豆腐啊，是吧？这些东西的话，一餐的话就是吃不完，甚至可以吃2、3天。你说肉的话，你去菜市场去买肉的话，你过一小块的话，人家是不卖给你的，是吧？你基本上人家卖肉的一锅的话都是如果你要半斤的话，弄不好他就过了1斤给你，是吧？你看我前面的视频就知道，去很多菜市场的话，我是买一小块肉的话，人家不卖给你的。你要买的话，就买那个1大块。锅头的话，你买1小根的话，人家也不卖给你，是不是？像我的话，在外面一个人的话，如果你肉啊、锅头啊买多了的话，你一餐就吃完啊，是吧？那就暴饮暴食了，是吧？所以如果我有这个小冰箱的话，以后我买了肉啊、锅头啊、菜啊之类的都可以拿去冰冻。它的效果的话，跟家里面的冰箱是一样的，可以冰到零下20度。好像是用1天的话，就是用1天要多少度电啊？反正就是1度电的话，它应该可以用个3天4天吧。你看它用24伏的这个。这个应该就这开关，现在是23度，然后温度很快的，它很快就冷下去了，跟家里面的冰箱差不多，而且是声音非常的小还有的话就是有人一直问，就是说我这一段时间不是煮饭的话，我都是用那个电压力锅吗？所以有些人问我的话，说你的电从哪里来？我的电呢，我就买了一个这个220伏的移动户外电源，它的输出功率是3600瓦的，220伏3600瓦，然后就是有6.2度电，所以说我这个电源的话，冰箱还有那个电压力锅啊、空调啊，都是大动的起来了。像我的车的话就没有买空调，其实有一种那个小小的那个车载空调啊，这个老是会掉进去。就是有一种车载空调啊，
这个夹的不大好夹，因为如果夹的不好的话，它就拱起来了，很难看。看，会翻动。哎呀，这个，所以这也设计的不太好啊。它虽然是夹的很紧，是吧？鼓鼓的。就是我这个电源啊，有6.2度电，不管是电反波也好啊，电压力锅也好啊，它都完全够用。像这个小冰箱的话，我现在就可以插上去用了，你看一下。它这个有艰难，还有快速制冷。这温度可以调的，最低调到零下20度。所以说，我的那个传烧生活啊，就是说要提高生活质量啊，是吧？不能说像以前一样，你买了1斤肉的话，煮掉了一半，另外1斤肉的话，我不是用水泡吗？用水泡在水里面，因为天气很热的话，如果是你放在车里面的话，或者放在袋子里面的话，等到第2天的话，它就发臭了。但是泡在水里面的话，那个肉啊，它也就会有细菌。你现在的话，我就不用担心了，有这个冰箱了，是吧？无论是冻水啊，还是干什么，我都是很方便。它很快就冷下来了，声音非常的小。这个小冰箱呢，我也用不着24小时开着啊。比如说我买了肉啊，买了那些需要冰冻的时候，我再把它打开来，是吧？比如说我现在买了肉的话，吃不完的放在里面冻，第2天我就可以继续用。如果我没有买肉，没有买需要冻的话，我就把它关掉，对吧？这个现在电也比较没有了，剩下39%，哇，非常的耐用啊！6.2度电的话，煮饭的话就是之类的话，都是可以很放心的用了。还有的话，我又买了一个那个，这个烧水杯啊，我这个烧水杯的话是买的五味良品的，它有一个插头的，插头这里，看一下，就是五味良品啊，日本品牌的，你看，质量相当的好啊，一点都不会有味道啊，因为我用了2次了，以前我烧开水的话，不是用的那个是气罐吗？用气罐那样子不噜烧嘛。现在我的话有这个电源了的话，我就没有必要再用那个气罐了，是吧？因为我的电很重嘛。我打一点水上去烧一杯水。这个烧水杯的质量相当的好啊。放在这边来打水了，不然等一下那个烧一点水。这个应该会不会倒出来了？它是不会倒出来的。这边的话就是有温度了，这个烧水杯，你看它这边显示24度，也就是我这个水啊，它里面啊就还没有烧的是24度，然后这边的话就是点开始100度，也就最高温度100度，它就开始了，就可以开始烧了，是吧？
所以说我的传车生活的话，就是说我的师辈的话就是改了，就没有像以前用的那个气瓶卡式炉。以前我烧水的话都是用卡式炉来烧水嘛，煮饭的话也是用卡式炉嘛。现在全部改成为用电的了，就跟家里面一样了，是吧？这样的话也是传车生活的一个升级啊，升级版啊。最早的时候，我的传车生活的话，我那个煮饭啊什么之类的，我都是用柴火的那样子，用柴火在那边烧了锅啊，也是黑黑的。还有就那个气化炉啊，最早的时候，然后后面的话，我又用了那个汽油炉，从车子里面抽那个气出来抽那个汽油出来啊。那个的话也是搞得脏脏的，因为汽油的话是一股味道嘛，是吧？很浓嘛。然后现在的话，我解决了这个用电问题的话，我就是通过这个大的电源，是吧？这个冰箱、烧开水、煮饭，全部都用电。这个充一次电的话，像我充一次电的话，就是大概可以用5、6天，也就基本上1天1度电就够用了。因为我的车子的话就没有用空调嘛，但是我又发现有一种那种小空调，就是很小的空调，这车载空调但是有点贵，要几千块钱的，好像2000多还是3000块钱左右就是可以用我这个电源打动的起来的，想买，但是有点贵。就有一种小空调也是就是这么小的这样子提着的。拿到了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插上电源它那个有一个排风口就是从那个冲锋里面这样子穿出去的那样子，那个很凉快的，太花钱了，是吧？所以就没有买。如果天气热的话，我就往比较凉快的地方去。你看这烧水是非常快，一下子就那个58度了，59度了，60度了。准备泡一点茶来喝的。因为今天的话就是有下雨但是现在我做视频的时候就没有下雨，所以我这些东西就没有拔出来，因为我怕拔出来的话，等一下哗啦哗啦雨下来的话，给我这些电器全部给烧掉了，淋湿掉了，所以就是在车里面拔走嘛，是吧？75度了，这个烧水杯是非常的快，所以说那个日本品牌的东西它的质量非常有保障，相当的好。现在我比较喜欢那个日本货了。我这个是无印良品的嘛，像我现在在照相的，我这个相机的话是索尼的，还有我这件衣服的话是也是日本品牌的，是那个优衣库的，是吧？并不是说日本品牌的东西就很贵，像我这件衣服的好像是90多块钱是100块钱反正就100块钱左右。你看市场可以把这件衣服还是挺漂亮的，对吧？我这衣服是优衣库的，这个是无印良品的。这个电器的话是什么牌子的？宁德的还是什么牌子的？然后这个冰箱的话是冰火。这个车载冰箱这冰箱的质量相当好。我以前也有个车载冰箱，就比较大一点，但是那个大一点的我就比较耗电，我一直都没有用，然后就把它卖掉了，换了这个更小的，是吧？自己一个人不要那么大，能够冰冻一些会容易腐烂的东西，冰冻一些肉容易变质的肉豆腐是吧？豆制品之类的要冻的。你看20多度的，现在就一下子就跑到19度了。这个水的话95度了，泡一点茶喝。
这茶叶很香啊。这个茶叶我是在广东买的，是那个当地的特产，潮汕那边买的。你看鸭屎香啊，是的，是吧？这个鸭屎香啊，潮汕那边买的，100度了。你看这个烧水杯是非常快，现在马上100度了，所以说就已经烧好了。哇！哇！哎呀，小心水不要倒在那边呢。哎呀，你看有这个烧水杯的话，就可以喝上滚烫的茶水了，对吧？它这个还有保温效果的，然后我把它盖上去的话，它有保温效果的，会不会倒出来？你看，哇，这实际的，哎呀，也是有一点点会倒出来，还是没盖好。哦，是没盖好。不会倒出来的，是刚才我没盖好，盖成斜的了，刚才盖成这样子了，没有完全盖下去。完全盖下去的话，不会倒出来。哇，这个茶叶不错啊。多喝一点茶对身体好啊，是吧？这个冰箱我又把它关掉了，现在一下子降到那个15度了。哇，现在这个手伸进去里面很冻了，那水一下子就很凉了，把它拔掉。因为今天没有买肉嘛，所以说就不动了嘛，对吧？把它拔下来。你看一下，我这个的话是大电源，是大电源解决所有的生活用电。你看一下，220伏的，6.2度电，还有这个小冰箱。小冰箱解决现在夏天那个食品，会腐败的问题，对吧？你看，没有多大，你看一下，可以放8瓶的矿泉水，8瓶的矿泉水，现在这个猪肉的话就放的很多了，随便都20斤放得下去了，是吧？不可能买这么多肉。然后就是这个无印良品的烧水杯，解决烧开水的问题。这个地方的话，现在有不少的人露营啊，那上面的话也是有很多露营车的。我买了2根薏米，准备去今天晚餐的话就是煮那个薏米吃。因为我的体重太重了嘛，太重了的话，我听人家讲的话，就是说晚餐少吃，就很容易瘦下来。就是晚上不要吃太饱，对吧？我就把我这个电压力锅拿出来，煮几根薏米吃算了。我这个很方便的，你看一下，不需要桌子太多了，对吧？这个的话就是煮锅，我这电压力锅是多用的，
1300瓦的，这个是主锅，它配了2个这个档啊，你看，我这个水打上去就可以煮1米了。我看一下我的1米，煮一个鸡蛋，鸡蛋也放下去煮，然后就是这个1米有2根，拨一下。 哎呀，那边露营的全部都在那边做晚饭吃了。我是要减肥嘛，所以我晚上我就不吃饭了，少吃大米饭。这1米的话属于粗粮嘛，是吧？但是如果你光吃1米的话，就是营养不够，所以说我又准备又煮个鸡蛋，真的放下去。这水不用打太多了，这锅盖盖着，开锅煮，这叫做。 然后就是，哎呀，这个线都还短了一点，没有关系啊，反正我有个插头这么长的。这个功能的话，就应该像火锅就可以了。是吧？就让它这样子煮着了。天气再热一点的话，我就可以买一些冰激凌啊、雪糕啊，我放在我的那个车站冰箱上面去。对吧？就不用担心夏天热啊。哇，这个很快啊！你看一下，一下子水就不漏了。你看一下，让它走个几分钟就可以了。哎呀，这是我的晚餐啊！等着它煮好，我在这再喝一下这个茶水。喝茶水也是有助于那个减肥嘛。你看我现在在这边煮晚餐，断2根1米，一个鸡蛋，不热了，现在了，要断个2、3分钟嘛，3、5分钟嘛，我的店的来源的话就是这个电瓶，现在我再介绍一下，免得很多人的话又拼命问说我的电从哪里来的，你看一下，一个特大电瓶。6.2度的，有62斤的，磷酸铁锂电池，很安全的。然后这个是我的小冰箱，是吧？夏天炎热无忧啊，也不用担心夏天热啊。这个锅太好用了，哎呀，我非常的喜欢这个锅。你看一下，一锅都走，又可以这个。做火锅的形式，你看一下是吧？现在看一下熟了没有？哎呀，筷子没有拿出来，忘记了。我拿个筷子，筷子在这底下的。哇啦！这要小心啊，不然我等一下我就倒掉了这个。
好，过来。这鸡蛋熟了没有？鸡蛋已经熟了，因为根据老人的经验的话，他说是如果鸡蛋用筷子夹得起来的话，它就熟了。你看，但对吧？用筷子能够夹得起来，这个鸡蛋就熟了。看一下这个薏米熟了没有？薏米还是要再炖一会儿。这个火还可以调小一点的，就不用那么大，调小一点，让它再继续炖一下的。应该炖了还不到5分钟吧，因为我水打的比较少了嘛。如果水多大一点、打一点的话，应该是可以的。哇，这鸡蛋实在是太烫了呢！哎呀，这鸡蛋太烫了呢！这么烫都吃不成啊！很烫很烫，这鸡蛋差不多了，不断了，不煮了，不是断啊！哎呀，搞个盆子来装算了。这一开，那个薏米水的话，其实是可以喝的。你想一下，是吧？酱汁啊，像我的脂肪的话就比较高啊，所以那个薏米汤呢，等一下我还是留在那当水喝了。这我的茶水。哎呀！咋这鸡蛋咋这么烫呢？现在这个地方很多露营的，我看好像是有5、6部露营车吧。他们晚上都是住在这边的。这鸡蛋走的刚刚好，你看走在那个中间还有一点点嫩呢，这样子最营养的。我这个的话是那个土鸡蛋啊，1.5块一个。现在土鸡蛋都比以前便宜了，以前的话要1.8块、2块钱一个，那涨价了。物价通缩啊！我这个薏米的话是10块钱5根，2块钱1根。哎呀，被鸡蛋粘住了，哎。我的晚餐啊，就2根薏米啊，1个鸡蛋啊。哇，这薏米很香啊！
煮的刚刚好。因为如果煮的太老了的话，也是不好吃的。你看现在我的床车生活的话，我的设备就很齐全了，是吧？就有点像那个房车一样的设备啊。电源、冰箱，是吧？一系列的东西都有了。人活着不能委屈自己，是不是？该吃的要吃，该买的要买的。因为我用电源那个烧开水啊，是冰箱啊，是现在煮东西吃啊，都非常的方便。基本上就接近家里面的生活嘛，对吧？如果像他们一样，那烧柴火的话，其实非常麻烦的。烧柴火你又搞得黑漆漆的全身，脏的要死呢。只有我这样的才是真正的那个床车流浪生活。